今天这个短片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你有做字卡的需求的人，那你要平常把你的字卡做好，这样子你可以提升你的工作效率。这样子未来你就可以直接把你的字卡直接放到专案里面，会非常方便快速。那我这边就来教大家怎么做。首先呢，把这几个全部解除掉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做一个，这个就是秀专用的字卡。好，那你就弄一个颜色，可以在这边挑好。你看哦，你如果每次要做字卡的话，你光是在等这些时间都浪费掉很多，所以你最好是把它预设做好，这样才不用等。好，那就用这个。那它要搭配一个动画，既然是咻一下的，就用这个好了。这样，那咻一声，我们就来这里找音频、音效素材，然后打修就有了。这个好，然后它这个你仔细看，它这个音效要搭配在这个瞬间出来的时候，所以它是不对齐的。那我现在跟你们讲到这里，就是要特别强调说，你在做一个综艺字卡的时候是非常浪费时间的，因为你不仅要等它这个字的样板出来，然后还要去搜寻这个音效，然后拉下来，然后还要去对齐，所以这个要把它预设存好，这样以后你就直接拉就比较方便。那要怎么做？点这个，然后再 Ctrl 压住点这个，或者说你圈选起来也可以，右键新建复合片段，这样它就打包起来了。那你就可以把它按右键保存为我的预设，那它就以后存在这个媒体的我的预设这里。那你就打一个右键重新命名字卡咻一声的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保存，那你就可以把它删掉。那我们再来做第二个字卡给大家看哦。点选这个文本拉下来，那一样我们做一个叮咚的好了，叮咚的用金色字，用这个，然后这边先改一下。好，然后拉大一点，这样，然后搭配一个音效，打叮，这样以后就不用在那边重复做这些动作。好，拉下来，那你看这个都没有对齐哦，所以你要拉对齐。叮的时候刚好这个字就要出现了，那这边要搭配一个动画，叮的话我们就用那个放大的好了，轻微放大，这样可以好了，这个比较适合。所以其实音效、字卡跟动画，它三者是连在一起的，也就是说缺一不可，缺的话就会觉得少了什么，这很重要。音效、字卡、动画这几个非常重要。好，圈起来。啊，我们这字体要先选好，选这一个我们自己预设的好了。好，这样下一次就不用再选字体，按右键新建复合片段，按右键保存为我的预设。好，这时候呢，你如果已经做好两个了嘛，那这个要重新命名叮的字卡。好，按保存。那以后呢，你到别的专案，假如说我们到了别的专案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很快速的把它拉下来。来，点选我的预设，然后把这个拉下来。然后拉下来之后呢，按那个右键，这里有一个解除。那你也可以按 ALT 加 Shift 加 G， 你把它背起来，这个以后很常用到。ALT 加 Shift 加 G， 把它解开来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就一并完成。然后你就可以在这里打。这样就很方便了，这样你就不用重新在那边校对那一些音效的部分，也不用再拉那些音效。好，然后这个拉下来 ，ALT 加 Shift 加 G 哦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太大，要少一点。这样你就可以在做字卡的时候大幅提升工作效率。拉下来 ，ALT 加 Shift 加 G 就解开来，然后你就可以打字了，像这样。类似这种概念。好，这个就是综艺字卡如何提升效率的重点在这里，跟大家介绍到这边了。